徛在地看世界，继续来看美国的疫情是恶化再恶化。一天竟然有超过6万人患着新冠病毒。美国即摆确诊的总病例数已经破300万例，死亡的人数超过13万人。但是因的总统川普也是唔认输，颠倒要求各学校9月一定要来开学，也若无就要甲联邦的补助总甲抬掉。这是互家长甲学校气甲噗噗跳。 这月开始放暑假，但是美国已经开始超前部署，要求学校开学。As the president made clear yesterday, it's time. It's time for us to get our kids back to school. 因为各州的疫情无啥共款，所以川普是用外互联邦补助的方式要求学校恢复上课。但是学校和家长拢反对，因为疫情愈来愈严重。 We are in a much worse place, actually, than we were back in March. Because at that time, there was one epicenter. Now we have multiple epicenters all around the country. 无到一个月时间，美国确诊的病例增加100万例，平均每一天新增加51000例。但是上新的统计是讲，24点钟新增加的病例已经破6万，和顶礼拜六来比较，佛州、德州、加州这些重灾区病例虽然讲是有增加的趋势。 但是其他的州疫情嘛是愈来愈严重。虽然来看地图，深红色的所在变少啊，但是柑仔色甲黄色的所在颠倒愈来愈大。这可能和7月初4国庆的假期大解封有关系。 纽约州和纽泽西州，因是用较谨慎的方式。纽泽西州甚至是强制要求户外爱挂喙罨。北京的防疫小组，那是建议讲爱挂喙罨，而且爱挂面罩，莫伫室内食饭。Decreasing those gatherings back down to our phase 1 recommendation, which was 10. 军事规模已经降到第一阶段10人以下的限制。美国恐惊爱伫经济和防疫之间做一个正确的决定。